家好。关注健康，服务百姓，建好健康细胞，助力健康陕西。各位亲爱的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您现在正在关注的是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我们感谢大家对于我们栏目的关注和支持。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杨硕。那我身边的这位呢，是我们的嘉宾主持李晨露，欢迎露露。大家好，我是来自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的李晨露。真的就是喝汤。喝出了痛风，这个还让我有点不可思议啊。这个临床当中见到这个痛风的病人不少，但是这个3岁啊，好像还有点极端。估计是这个疾病患病最小的这个小病患了，对吧？有可能。其实刚才短片当中也有说到，对，首先是有家族遗传的这个因素，他爸爸就是痛风，其次就是呢，他喝的这个汤里啊，嘌呤的含量太高了。对，那这个喝汤啊，我们可能很多人呢都有这样的习惯，也有人呢觉得汤呢很有营养，但是呢这个汤对我们到底好不好呢？我们平常又该怎么喝汤呢？还是要请我们的专家来为我们进行专业的解答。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有请今天做客百姓健康的专家，他呢是来自于中粮营养健康研究院的食品营养专家陈然老师，有请。来，掌声欢迎陈老师。陈然，中粮营养健康研究院食品营养专家，中国首批注册营养师，中国营养学会首届10佳青年营养师，人社部营养与健康专业人员高级研究班特聘讲师。好，陈老师呢已经陪伴我们这个录过2期节目了哈。每一期节目当中，我们都会跟陈老师学到关于饮食方面的一些非常科学的建议啦。那今天请您来，我们首先要跟大家说到的就是这个关于汤的问题哈。说到这个汤呢，时下正值冬季嘛，相信家家户户的这个餐桌上都少不了。对，有肉汤啊，有这个蛋汤，反正各种各样吧。但是呢，很多人就觉得说这个汤啊有营养啊。没成想呢，就出现了刚才我们开头当中那个短片，就喝汤还喝出问题来了。关键他只有3岁，年龄太小了。他3岁出现这个问题啊，其实很重要的是由于这个家族遗传的因素，还是占了绝大的比例。也许说可能有的小朋友也从小喝汤，特别是如果在广州那边的这个小朋友，其实他喝汤还是很不少的，有这个喝汤的文化，有这个文化。所以其实从这个本身来讲，他之所以在这么年纪轻轻的时候患上了痛风，主要还是因为家族的遗传因素。那么当然了，我们对于我们正常人而言呢，喝汤到底，比如说你在50-60岁的时候是不会喝出痛风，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就要仔细去考虑一下，看看这个汤到底应该怎么喝才更加健康了。对，那陈老师也给我们抛出一个问题，就是汤怎么喝才能够更加的健康哈？大家喜欢煲汤的朋友有没有发现，在煲汤的过程当中会有这样的情况出现？就比方说你在煲汤，你会发现你煲肉汤的时候啊，这个汤锅上面会飘一层浮沫。这肯定都有过，对吧？肯定都有过。那很多人他就会说，这个浮沫啊，其实就是这个嘌呤高的这个罪魁祸首。你只需要把浮沫打掉，你这个汤它就相对来说比较安全了。我们这个吃火锅的时候也有这种习惯，有些人觉得把这个浮沫贴掉，对。一下暴露我们台上站来3个吃货，但是到底这样的说法有没有科学依据？是不是说这个浮沫多，它的嘌呤就会高？那没有浮沫，它的嘌呤就没有呢？这个绝对是一个不正确的想法。当然大家会有这种想法也不是大家的问题，因为可能大家之所以会这么想，是因为大家对嘌呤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可能不太了解。那么单说这个浮沫啊，从成分上来讲，其实它主要是蛋白质。那么蛋白质和我们的嘌呤它相当于什么东西呢？如果我们把蛋白质比作一块肌肉，那么嘌呤可能就相当于一粒味精。这个肌肉啊，它很有这种延展性，柔柔软软的，你可以弯弯曲曲的，块头也大。而这个一小粒味精是什么状态呢？一掰就碎，对吧？那么还原到我们这个煮汤的这个过程当中，你煮汤的时候，这个浮沫相当于什么？可能相当于好多浮在水面上的小气球，对吧？因为它里面都是空气嘛。对。那么这个气球，你要形成这样一个泡沫，形成一个气球，它就要求你这个气球的表皮儿，得有一定的韧性和一定的强度。那么刚才通过我们对比蛋白和对比嘌呤，大家可以知道，
如果是一块肌肉，它这种柔软的状态，它是可以弯弯曲曲的，你稍微拉一拉它也不会断掉，它就可以充当我们这个气球的表皮，也就是我们泡沫的表皮。但是嘌呤这么一小粒儿，肯定从体积上来讲就不够，同时它又这么脆，一掰就碎了。所以说我们泡沫它主要的成分是蛋白质，嘌呤是不会帮助我们形成泡沫的啊。所以说这个嘌呤啊，它主要还是存在于我们汤本身，表面这层泡沫你把它撇掉，撇掉的只是一些杂质或者一些这种我们可能不太需要的蛋白，但是主要的营养物质和嘌呤还都在我们这个汤的本身当中。明白了，看上去不好看的浮沫其实和嘌呤是没有任何关系的。最主要嘌呤呢还是依然会沉浸在汤当中，因为它会完全溶解在我们汤里，就像你一粒盐或者一粒味精，你拿出来的时候能看见，扔到汤里面之后你是看不见它的形态的。其实跟刚才我们陈老师分享的是一样的，是就是这个浮沫有没有跟这个汤中的嘌呤的高低是没有任何关系，嘌呤还是会溶在这个汤里面。对的，但是我们说这个嘌呤是不是跟一个东西有关系，就是煲汤的时长。对，这个肯定是，因为我们讲啊，它这个任何一种东西，或者我们做实验也好，我们平常煮汤也好，它都是有一个缓慢溶出的过程。溶出。对，这个嘌呤，因为它原来在哪儿，在肉的细胞里面，在细胞核里面啊，所以说它溶出的时候啊，它是需要一定时间的。所以我说我们这个汤你煲的时间越长，它溶出的越多，那么更多的嘌呤就可能存在于我们的汤里面了。对。所以说如果你想喝这个汤的话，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别煲那么长时间。但很可惜的是你不煲那么长时间，这个汤可能又没有那么有味道，味儿又不太好。所以说这个矛盾可能还是煲汤里面比较难以调和的一个点了。我们既要理性的去这个分析，但是呢有的时候你这个想过这个口腹之欲哈，你也确实是没有办法。像是冬天我们随便煲一个排骨汤至少一个小时吧。是的，对不对？我们现在还有这种慢慢的这个炖汤的这个锅，可能熬一夜啊都有这种。对，包括我们去广东的时候吃有一些它特别有名的那种靓汤，对，它都是老汤，那都不是说煲一个小时，它可能都煲了多少年，汤底都在那儿一个劲儿咕嘟啊。就是其实我们还说到一个问题，除了说煲汤的时间之外啊，跟嘌呤这个高低还有一个就是你煲汤这个原料的用量。像你刚才说这个老汤，它可能里面融了多少年多少年，这个嘌呤都积在里面了。对，所以这个汤肯定它是一个特别不适合我们痛风人群去喝的汤。但是如果我们自己煲汤的时候呢，控制一下它煲汤肉的量或者食材的量，你少抓加一点食材在里面，然后这样它因为它嘌呤溶出的总数是一定的，它都是在一个肉，你加多少肉有多少嘌呤啊，你加的肉少了嘌呤自然就少，只是你加的肉多它嘌呤自然就多，只不过随着你这个时间它会有一个缓慢的溶出过程，但最终你是煮一个小时也好，煮100个小时也好，或者煮10个小时也好，它最终达到的顶峰一定是这个肉的量里面有多少它就有多少嘌呤。所以说我们如果你想喝汤的话，我们少加一些原料，喝一些清汤或者这个味道不是那么重的汤，这个还是可以的。比方说我们煲这个排骨汤和煲鸡汤，对对，这两种食材哪一种煲出来的嘌呤的它的这个会高一点？一般来讲呢，还是我们在平常吃的肉里面，猪肉的嘌呤是比较高的。所以你煲排骨汤或者骨头汤的话，它的嘌呤含量可能就要比其他一些食材要高一些。那么嘌呤比较少的呢，可能说我们的鸡肉啦，这个汤里会相对少一点，包括我们的牛肉也比猪肉里面会相对少一点。鸽子，我们知道有一些这个孕妇啊，坐月子，还有这个术后的患者啊，有说这个喝鸽子汤可以促进伤口愈合。对对，然后但是呢，还要强调就是说，水产品煲的汤，它嘌呤含量往往就特别特别的高了，特别特别高，所以水这个比如说我们的贝类的汤，对，然后鱼汤。这些汤可能就是痛风患者就一定要不要去喝它了。所以就是说痛风患者为什么不要吃海鲜，你再想一下，这贝类的不就是海鲜吗？对，所以它煲的汤，海鲜它本身它的质地很嫩，然后细胞很小，它所含的嘌呤的含量就会相对特别的高。高压锅炖汤真的比普通炖汤嘌呤含量低吗？
它也加速了我们各种营养物质和这个嘌呤它溶出的过程。如何煲出健康低嘌呤的汤呢？现在全世界的研究都发现，豆制品其实是有利于改善我们痛风的问题的。请继续收看《百姓健康》。好，我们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刚才跟大家说到的是这个煲汤啊，我们这个出现的浮沫儿到底跟这个嘌呤有没有关系？还有就是哪种食材煲出来汤它嘌呤比较高？那说到这儿，我们突然想到，有很多人啊，他把那个肉买回来有这样的习惯，比方说我妈妈，她就会先把这个肉洗一洗，给它洗干净，然后再焯一下水，对，然后再去煲汤，或者然后再去红烧之类的。但是我们也知道，有一些朋友他觉得这个肉你可以洗，但是你不能焯水，一焯水好像他说那个肉味儿就会被冲淡，然后说这个煲汤的时候那个营养啊那个味道都不太好。我们说焯过水的肉和没焯过水的肉，它的这个嘌呤的含量是不是也不一样？对，这肯定是的。刚才我们讲你嘌呤是水溶性的，但这个肉过一遍水的情况下呢，它首先它很可能丢失了一些肉味儿，但是它好处就是它的嘌呤也减少了，肉表面很多这种杂质类的成分也被这个热水洗掉了，比你拿那个凉水洗那么多次效果要好很多，所以说这样的一个焯过水的肉来讲呢，它的整个的这样的品质会高一些，特别是你来煲汤的话是非常合适的，因为它一个嘌呤会相对的减少一些，另外一个这种肉煮出来的汤它会比较清澈，然后这个汤的品质从这个烹调角度来讲也会比较高一些。那会不会有朋友担心啊，就是在这个焯过水过后把这个营养物质也随之的这个焯掉了？也有这种说法。其实它整体的营养物质的损失是比较有限的，因为肉里面它其实如果是红肉，比如我们猪牛羊肉，它最主要给我们提供的还是蛋白质和铁，这两种营养元素它的水溶性没有那么大，它不会说因为焯一下水，当然你焯水肯定是隔几秒钟或者半分钟之内肯定拿出来了，对，不是在那慢慢炖，对吧？对，30秒之内拿出来之后，它这些重要的营养素的损失不是那么大，所以是没有问题的，而且这种肉啊，这个焯过水之后确实会有肉味的损失，但是由于它是煲汤，它有一个很长的过程，能够让它把那个锁在肉里面的风味物质充分的散发出来，或者说骨髓里的都能够散发出来，所以其实它是充分的萃取了肉里的鲜味成分，你稍微丢失一些，然后再通过长时间的烹调萃取出来，可以把这部分损失的味道弥补回来。对，所以我们平常说的这个有很多这个，尤其是炖这个羊肉汤啊，就是陕北地区炖这个羊肉汤，好像就是要把这个羊肉汤先煮一遍，然后把这一锅水倒掉，然后重新再加水煮，好像说这样这个口味会更好。听过今天陈老师讲了之后，这样其实营养成分也许不会丢失，而且呢它多余的这些有害的物质也许还会更少，帮助我们清除一点有害的物质。对，现在很多人他这个家里嘛煲汤啊，它比较讲究可能这个就是效率吧，对，家里就会用这个高压锅，对，包括红烧肉都会这样用哈。他说这个高压锅炖汤比普通锅炖汤的嘌呤的含量要低，是真的吗？流出这个疑问的它可能的逻辑是什么呢？就是说因为我们正常煮汤的情况下，可能嘌呤在前十五分钟是呈一个缓慢增长的过程，你超过15分钟，它的量就会达到一个稍微高一点的状态，那么高压锅烹调讲得快嘛，可能10分钟或者15分钟以内，有可能就能把这个汤给烹调好，因为它在高压那块它可能就是这个时间，但是我们要考虑到，高压锅它加速了整个这个食物熟化的过程，它也加速了我们各种营养物质和这个嘌呤它溶出的过程，所以其实你高压锅烹调15分钟，可能就相当于你正常拿这个普通锅煮了1-2个小时。对吧？所以说虽然它只有15分钟，但是它溶出的量可比那1-2个小时的汤达到那样一个程度，所以高压锅炖汤在短时间之内反而容易溶出更多的嘌呤。明白了，那咱们现场的叔叔阿姨在家煲汤有没有用高压锅的？没有啊，我们都是就那种就是叫什么煤气灶，或者是那种那个电的电磁炉，然后就那样煲，传统的慢慢炖啊。
用那砂锅包出来好好好。这阿姨这个更是这个美食家了，用砂锅来炖。哎，真的有时候他们说就是那个，比方说鸡汤、鸽子汤，用砂锅炖出来跟一般的就不一样。那我们说这个，在这个叫什么？就是锅具的选择当中，是不是也会有这样的一些不同？是的，其实说这个砂锅啦，这个铁锅啦，还有我们的高压锅，它的最主要的区别是什么？是它的传热的效率。砂锅它热传递的比较慢，能够让这个肉里面的这些物质慢慢的溶出，哎，越慢往往这个食物它烹调之后的味道越好。这个铁锅呢，它相对传热就会快一些，然后溶出就会比较快。高压锅它最快，对吧？所以它可能不能很好的让这个成分完美的溶出来，甚至还有可能随着这个高压蒸汽，有一些我们的香气物质就飞走了。所以说其实我们讲烹调为什么叫越慢越好啊，很多原理都是基于我们的，不论是器具的选择，还是火力的选择，还是烹调方式的选择，你比较慢的烹调方式就容易让个食物它的质地也比较好，口感也比较好，风味也比较好。所以砂锅煮出来的汤比较好喝，很重要一点就是这个传热效率的问题。也是有道理的哈。是的。好的，说到这儿我觉得我们都有点口渴哈。感觉这是我们要边做着节目边来一碗热汤的感觉，那得多好呀，是吧？啊，当然了，我们说在这个冬季啊，我们跟大家聊到这个煲汤还是很有必要的，因为通过这样一期节目的分享，大家就会对这个，首先对我们煲什么样的汤，哎，自己大体可以选择一下。是的。其次我们用什么这个器具，用锅具来煲汤也会有一个明晰。再有就是煲汤和嘌呤之间的这样的一个关系，哎，我们可以很好的来规避，把这个嘌呤的含量降到最低。高压锅炖汤虽然时间短，但是高压会加速肉中嘌呤的溶出速度，从而使得汤中嘌呤提高。汤中还有哪些秘密呢？请继续收看《百姓健康》。这个网上有这种说法，说这个乳白色的汤脂肪含量很高，然后呢还有人说这个汤里的营养不多啊，就是有人说这个喝汤不如吃肉吧，这种说法。第三个呢是说这个喝太烫的汤呢会增加食管癌的风险。好，我们一个一个请那个陈老师跟我们分享好不好。首先乳白的汤脂肪含量很高，我先问问露露，既然你是一个吃货哈，那你知不知道怎么样能够煲出就有的汤它是那种白色的？白色的。鱼汤的话，我记得应该是把鱼先煎一下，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对，你说的对的，因为我这样操作过。啊，好像这样就可以保持这个鱼比较完整，而且汤底比较白。但是其他的这个汤类怎么变白，我就不是很清楚了。不知道了哈。对，来，我们告诉你啊，就是往汤里加牛奶，加奶粉是吗？很有创意，很有创意啊！跟大家开个玩笑嘛，对不对？来，我们问问现场的各位叔叔阿姨啊，大家肯定这个做饭都不止几年了，我们得往几十年上靠了，对吧？怎么样能够煲出乳白色的汤？你们觉得乳白色的汤是不是脂肪含量就会很高？煲出乳白的那个脂肪肝肯定高，因为它时间长，把里的那个颜色、那个骨头、那个汤全出来了，它那汤味道也好喝，所以它的脂肪也高。所以您觉得是这个汤煲的时间比较长，它就容易变白？对对对，尤其是那乌鸡汤。哎呦呵。你看阿姨说到鸡汤的时候那个情感，尤其是那个鸡汤。好，还有没有其他的就不同的意见？这个乳白汤啊，就是用那个鲫鱼，煲汤也是白的，放水的时候放开水，一下就变白了。乳白色的汤它要产生乳白色有几个条件，第一个要有水，这个不用多说。对。第二个要有油，里面必须有脂肪才能够呈现乳白色。第三个，你要煲的是一个富含蛋白的食物。第四个，你必须要大火，让这个油跟水充分的混合，恨不得这个汤咕嘟咕嘟冒泡。让它充分的大火煲汤，才容易出现这种乳白色的状态。那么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个乳白色它是哪来的？它是油跟水充分混合之后
呈现了一个不透光的一个状态，对，它就是这样的乳白色的汤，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乳化的过程。对，是一个它的学名就叫乳化的这样一个过程。在我们生活当中，很多很多这样的情况，牛奶、豆浆，哎，它都是一个不透明的一个状态，然后呈现出一个这样乳白色的状态。那么它们之所以会呈现这种状态，就是因为油跟水，然后在蛋白质的裹挟之下，让它们充分的混合在一起。大家知道，你单拿一勺油和一勺水放在一起，它们肯定要分层的。对对啊，那么怎么让它们混合在一起呢？你往里加点鸡蛋清，或者加一点这个蛋白质类的食物，然后你拿筷子使劲搅，搅一会儿之后，它们就变成了一个乳白色的状态，油水混合的这样一个叫这个胶体的这样一个状态。嗯，那么这种的汤呢，它就呈现乳白色。嗯，反过来讲，如果这个汤它是乳白色的，证明它里面一定有油，而且这个含量还是不低的啊。所以怎么去煮出这个乳白的汤呢？不论是鱼汤，那我们肯定要煎一下鱼。对，骨头汤、排骨汤是不用说了，本身那个骨头里面就那么多的油脂就在那里了。嗯，然后如果但是像我们鸡汤呢，鸡皮下那个油你也要把它混合在一起。嗯，而且鸡汤它其实不是特别容易煮出乳白色的汤。对呀，它一般都比较清亮。对，因为它的脂肪含量没那么高。嗯啊，所以而且这个油它一般就没有那么高的情况下就容易浮在上面。对，我们轻松的把这个鸡汤的油给撇掉，下面留下的就是清汤了。嗯，明白了。所以说乳白色的汤它的脂肪含量一定是高的。对，而且其实大家一直觉得这个乳白色的汤会更营养、更健康、品质更高，但其实大家知道最高级的汤是什么？比如说四川有一道名菜叫开水白菜，就是拿鸡汤纯清的鸡汤去浇在我们的白菜上面。所以说最高级的汤其实它不是乳白色，而是越清越好，这样它就保留了我们食材原始的味道，避免了那些过于多的脂肪这些杂质来干扰它的味道。明白了。您刚才也提到一点，就是说我们煲鸡汤的时候，它那个会油和下面的汤是分离 的，所以您这边的建议就是说，如果我们喝鸡汤的话，是可以把上面的油给它撇掉。对对，因为油是我们不太需要的一些成分。明白了。更需要的是汤里面的这些物质，就营养在汤里在下面。来，注意啊，我们第二个疑问就是汤里的营养不多，也就是我们经常说这个喝汤不如吃肉。哎，你觉得汤里有营养还是肉里有营养？其实这个两种说法我都听说过，但是现在其实我也有点迷惑，因为我们原来的时候在临床上总是给病人说这个术后嘛，也就因为我是外科出身嘛，这个术后呢喝汤比较进补。但是呢，然后后来又有很多的专家都说这个喝汤不如吃肉，我们就说那病人又没办法吃肉怎么办？所以这个其实我也挺迷惑，就挺迷惑，还是矛盾。是啊，那现场的叔叔阿姨，大家觉得汤有营养的举手，我们看看。哇，现场才四个人啊。那觉得肉有营养的举手，我们看看。火，哎呀，肉有营养的大部分哈，有的叔叔还举两个手。爱吃啊，这叔叔他爱吃，双重肯定是吧？又爱喝汤又爱吃肉。哎，好，那我们来问一问陈老师吧，到底哪个营养多？从对我们正常一般人而言来讲，肯定是肉里面的营养多，因为绝大多数蛋白质啦，我们的维生素、矿物质还都是存在于我们的肉里面。对。但是刚才他提到一个非常特殊的人群，就是我们术后病人。对。术后病人他的整个的消化功能是非常有限的，甚至是不能吃东西的。对。这个时候，汤里面它包含了很多这种小分子的营养成分。小分子它分子小，所以它的量也低，但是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好吸收。它都融在这个。对，都融在汤里，而且它是那种就是，比如我们拿蛋白质来讲，我们正常人吃蛋白质，你的肠胃可以把它分解成氨基酸被我们吸收进去。但是术后病人他没有这个能力，而我们汤里面溶出的大多是氨基酸，它就可以直接通过汤快速的吸收进这个营养。所以说对于一些老年人、术后病人这种肠胃功能很差的人，其实我们觉得喝汤还是比吃肉要好一些的。但是如果您作为一个正常的肠胃功能非常正常人来讲，你还是多吃肉吧，因为肉的营养素非常的多，非常的丰富，比汤里面要丰富。也就是说很多人会觉得，你看这个肉啊被汤包了这么久，它营养肯定就都在汤里了。对，实则不然。实则是那些需要我们肠胃
帮助的才能吸收的营养素在肉里面，它占了绝大多数。嗯，而那些可以直接被我们人体快速吸收的营养素，特别是被病人快速吸收的营养素，大多是存在于汤里面的。所以对于不同的人，我们应该吃不同的东西，或者说不同的东西对它的健康价值和健康的贡献率是不一样的。明白了，就是这个问题，我们还是要辩证的看待啊，并不是说这个汤就完全没营养，那这个病人没法吃肉，你还强迫他吃肉，这个也是不可以。所以露露下次再给我们就是这个术后的患者进行一些营养建议，你就明白了。是，没错。好，来接着看。喝太烫的汤呢，容易增加食管癌的风险。这个啊，肯定是会有风险的。我们的食管它是什么结构呢？它其实跟我们的皮肤很像，它都叫上皮组织。啊，我们的食管和我们的皮肤是一样的。你想想，你或者说直接说，我们拿开水烫了一下，你皮肤还会红一块呢，对吧？然后过两天还长泡呢。那我们食管被这么烫的汤烫一下，它肯定也会红，肯定也会长泡。对，老长泡，老长泡，它老修复不了，最后就会增加癌症的这个发生的风险。可是我们有时候有这样一种说法嘛，就是说这个汤啊，你要趁热喝。啊，觉得这个趁热喝好像这个口感也比较好。也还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你看汤大部分都是肉汤啊，你凉了以后喝进去对肠胃也不好。对对对，觉得这个好像里面本身大家也都知道这个汤里面有一点脂肪啊，就觉得这个可能增加了胃肠的负担。负担。那我们说这个所谓趁热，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口感？其实趁热也分多热，对吧？有一个非常标准的温度就是60度。60度以上，我们的蛋白质会发生变性，会失去它的功能。简单讲就是说，我们的皮肤会红，食道食管会红，会起泡。60度以下到我们人体37度这个区间还是有一个区间的。对，这个区间我们人体既会感觉到温暖，又不会对于我们的人体造成伤害。所以说喝汤趁热这句话本没有错误，但是这个热是60度以下。对，也就是有个度的啊。对，是的，热不是烫。对对啊。好，确实你60度喝进去的汤对我们肠胃的刺激就不会像已经凉了的汤那么大了。哎，我们如何来判断60度啊，陈老师？我们说比如说你喝汤你舀起来勺，你要吹吹，就是你的手可以端起这个碗来就可以，温度差不多。 OK， 就是能感觉到温暖，就是那种很热的碗啊，就是如果保温效果很好的碗，这个另说。就是说你这个一般的保温效果的碗，然后你能捧起来不会被烫一下，这个感觉差不多就是60度左右吧。也在这里提醒大家，就是汤固然是有它的营养价值，但是我们不同的人群可能对于汤的这个态度，包括您怎么样来喝，还是有讲究的。尤其是我们说汤趁热喝的时候，你也要注意这个热的，热是多热，哎，这个温度的把握。关于汤啊，现场这大屏上出现了一些煲汤的食材。第一个是我们的应该是各种的菌类啊，蘑菇类。第二个豆腐，第三个应该是这个海鱼是吧？啊，是海鱼啊。对。然后接下来是猪蹄儿，然后这个鸡，然后这个应该是淡水鱼，这个是鲫鱼吧？鲫鱼对。对。好，然后左下角的这个牛肉，然后下面中间的这个呢是猪肝，最右边的这个呢应该是排骨。哎，那我们这几种这个煲汤的原材料啊，陈老师给我们讲讲哪种更适合我们平常用作这个煲汤的材料。其实所有的这些食材都是可以煲汤的。真的吗？对啊。那个内脏也可以煲汤吗？也可以啊。猪肝汤。对啊。真的、啊、好像在这个南方广东地区啊，好像有吃到过这道菜。是吧？而且其实内脏不仅仅是指这个猪肝嘛，比如说刚才我们前几期讲的这个花椒，就是这个鱼片、它也是内脏之一嘛，煲出来的汤也很鲜美，对吧？所以其实内脏煲汤也是绝对没有问题的。但是我们看到这个里面啊，它有荤也有素，它肯定有一个搭配的学问。其实总体上来讲，我们所有的食材大多都在这里了。但是可能要提到的就是说，这些不同的食材它的嘌呤含量是有区别的。比如说像内脏、深海的鱼类，这都是属于嘌呤含量在最高级别的。对。然后我们可能一般的排骨啦、猪蹄啦、鸡啦，这些是在中等水平的。然后我们的菌汤和豆腐，因为它们都属于植物性食品，所以它的嘌呤含量是比较低的。那么这点要特别提到豆制品，好像大夫说你得了痛风就或者血压酸高就不能吃豆腐，因为豆腐也属于一个中嘌呤的食物。但是现在全世界的研究都发现，
豆制品其实是有利于改善我们痛风的问题的。真的吗？所以说哪怕是在急性发作期，你也可以少量的吃这个豆腐类的食品，豆制品类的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说其实拿豆腐炖个白菜汤，这种情况下好像痛风病人也是可以喝的，而且是还比较不错的一个选择。明白了。所以其实我们要跟大家甄别的还是关于这个嘌呤的一些这个涵盖。是啊，是的。也希望大家呢，这个根据自己的或者说你的亲人们朋友们他们的这个身体的状况，然后选择合适的这样的汤。没错。那么同样另外一个角度就是说，还是可以从脂肪的含量去给大家讲一讲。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排骨啦、猪蹄儿了，这都是大量的脂肪的大户嘛。对，肯定拿它们煮汤之后这个就不是那么健康。煮一些鸡汤会是比较好的选择。脂肪含量、嘌呤的一个含量，对，两个方面大家都需要注意。对，虽然说我们说到冬天大家都要囤一些脂肪啊，就是抵御寒冬嘛，但是如果您本身脂肪含量就有点超标的话，我们在喝汤的时候，喝汤的时候控制一下我们的油的摄入量。对，我们要客气客气了啊。好啦，那今天我们节目开始之前呢，其实我们的陈老师也是有备而来的啊，专门呢为我们呢煲了一个汤。而陈老师煲的这个汤呢，不用说，肯定是营养美味兼具的，对不对？那么今天呢，我就开始教大家做一道我们的蘑菇清汤。那么其实我们今天要用的材料啊，就包括我们各种各样的蘑菇，然后我们的葱姜蒜，还有一点点香菜，然后呢一点橄榄油，还有一点盐。我们首先呢就先把这个葱姜蒜呀，把它切成片儿，然后一会儿用来爆锅调味用。然后这些蘑菇呢，我们也把它改刀切成蘑菇片儿。然后像这样的小蘑菇或者我们的金针菇呢，大家直接把它掰成一个一个的就可以了。好，那么准备好了我们混合的蘑菇食材呢，我们就可以在这个锅里面加一点点油，然后去调一下我们的这个味道。油烧开之后呢，我们就把葱姜蒜下锅，煸炒出香味之后呢，我们往里加一些热水。因为前期啊，我们这个油加的比较少，如果直接下蘑菇呢，可能就会出现这个扒锅的现象。那么很好的方式啊，就是我们用一些水来替代我们的油。然后我们就用这个油和水呢，这个混合的这个炒制的方式，把这个蘑菇炒到软一点。然后等我们这个蘑菇都已经变得软烂之后啊，就可以往里面加热水，然后去慢慢的去煮这个汤了。然后我们就是要做的要注意的就是说，我们要把这个火呀调得比较小，这样让这个汤慢慢的把这个蘑菇的滋味煮出来。最好就是保持在一个微微沸腾，然后没有完全沸腾的状态。因为我们知道，如果你让这个汤完全沸腾起来之后啊，它就会产生很多的这样的，这个油和水就会充分的混合，然后就不能呈现很好的这样的清汤的状态。汤呢，根据我们的每个人的不同的情况，大概煮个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看看您想要这个汤有多浓的滋味儿。然后一会儿出锅之前，我们再加盐等等调味料，因为现在加的话，很容易这个盐分啊就被我们的蘑菇吸收进去了。到那个时候，您在汤里头就可能喝不到这个咸味儿，往往就容易把盐加的重复，而造成我们食盐摄入的过量。好，我们现在呢来到了实验区哈，大家关注一下我们桌子的那边，在露露的面前啊，有一口这个锅在咕嘟咕嘟冒着烟。那这一道汤呢，就是我们的陈老师带给我们百姓健康现场的，我们现在由陈老师来揭晓一下。好的，这个就是一道我们的蘑菇清汤。好，我们现在可以把火关了。可以把火关了，然后我们打开之后，哎呦，小时候这汤煲了也有半个小时了吧？对啊，能闻到它这个蘑菇很香的味道，是吧？捞起来，让我们观众看。那个少了。露露盛点那个干货。所以我们看到我们这桌子上摆了有很多这个菌类的食材，等于说这个汤就是一个
菌类杂烩汤。菌类杂烩汤，因为它本身呢就是菌啊，我们前面在这个做的时候也看到了，它首先它本身没有油，它在烹调的时候呢其实也不需要加太多的油，我们可能只是为了把这个葱姜蒜稍微把它爆香一下，然后加了一点点油。菌加进之后，我们是拿水把它煮软，然后再加热水，最后去烹调出我们这样一碗汤来。所以它里面现在的脂肪的含量其实是挺低的。另外呢，我还没有加盐啊，所以最后可能可以，我们大家如果想喝的话，可以自己加一些盐。这样呢，因为如果说您口足够清淡的话，因为这些菌菇里面它自身就含有一些钠离子，你纯煮出来的汤它是有微微的咸味儿的。明白。但很可惜，就是我们中国人可能吃盐比较多，然后口味都会比较重，所以这个时候呢，大家额外的自己加一点点盐去调整一个口味就可以了。明白了，好，那这个汤既然煲好了，那我们去尝一下好不好？好，我们来替大伙尝尝。哎，我们替大伙尝尝，来。菌类的靓汤是什么味道？其实这个汤啊，来，我们大家看一下，我觉得这个颜色哦，就还挺好的，就是它不是那么的清。对。然后呢，我闻着它这个味道，还特别香，就是看上去稠稠的。对，就看着感觉好像是放了肉的感觉，因为我基本属于一个肉食动物。是的，而且我怎么觉得闻着也有一种肉的味道。对对对对，因为前面可能拿这个葱爆了一下，然后它会有一种类似于我们火锅底料的这样的一个味道，释放出来了一点味道。好，我们来尝来尝尝怎么样？谢谢，来咱们三个举碗同饮。来来来，谢谢陈老师带给我们的冬日靓汤。烫死我了！慢一点，慢一点。我也很小心，但是我不太能够。这个食道可能就容易遭到了一侵蚀了。完了，哎，我小心一点。所以说，其实我们刚才讲这个汤还是应该放一会儿再喝的。就是刚刚陈老师教我们的方法啊，就是透过这个碗呢摸一摸啊，只要感觉不烫手，但是又温温的就可以了。它的确是不烫手，温温的。这个碗本身这个传热不是很好。哎，说真的，其实我觉得不放盐也没有任何问题。对，是有一股就看大家，其实大家可能是一个习惯或者一个这样的一个传统的理念，就觉得不放盐这菜怎么吃啊？有的时候可能大家觉得，可能大家试一下不放盐，你煲出来先尝尝味道，你稍微喝一喝也不是不能接受，实在接受不了我们再加盐嘛。这个盐还不好加，对吧？随便往里加一勺搅一搅，然后它就可以呈现出原来这个汤的那种咸的汤的味道了。对，太好了。但是您今天煲的这个汤，我们吃各种菇嘛，对对吧？啊，姑娘们在开会，双引号的姑娘哈。那但是您说这个冬天很多朋友还是比较喜欢喝这个肉汤，尤其是作为我们这个陕西陕北地区的一些朋友，他们就特别喜欢喝羊肉汤。但是刚才我们也讲到，首先羊肉汤它这个嘌呤含量高，其次就是它脂肪含量也高。您说能不能够从这个煲汤的食材的综合方面帮大家解决一下这个问题？有一些方式，比如说刚才讲我们最开始焯一下水，哎其实就能够帮助去掉里面一些这个脂肪。对，当然你在选羊肉的时候最好也是选那种羊腱子肉，就稍微瘦一点，它本身脂肪的含量就比较低一些。那么同样呢，我们可能在烹调的时候，如果你已经选了羊肉了，可能我们就是不要加太多的油，不要再额外给它加脂肪了。那么搭配上面呢，比如说我们可以不要光吃羊肉，对吧？光吃羊肉这个肯定它的这个油脂啦，这个能量摄入都会比较高，可以往里面加一些山药、胡萝卜，把它做成一个既有蔬菜又有肉的这样的汤。这种搭配情况下呢，它的营养更丰富。虽然我们还是吃进去了可能同样多的脂肪，但我们同样吃进去更多的别的营养素，这个它的效果会比你单吃羊肉汤要好很多。明白了，烹饪的方法，包括我们在选择其他食材的搭配，对，原料上，原料本身，烹调的方法和时间，然后包括其他食材的搭配，主要是这三点。好，把这三点抓住之后呢，其实羊肉汤也是还可以喝一点的嘛。当然也不建议大家冬天天天喝汤啊，这样也真的确实没有办法。你可能这个秋膘贴过之后，大家觉得过了个冬天，你胖的不止三斤。其实生活当中处处充满着智慧啊，这种智慧需要我们每个人去留心去积累。就拿煲汤来说吧，可能看似是最简单的东西，就是把什么东西都放到水里煮，煮熟了就可以。但其中呢，却有大大的学问。
吃好吃健康才是吃的根本。对，是的。尤其到现在我们每个人生活水平都提高了，所以吃好的吃健康的才是我们的首要的去选择的。是，要把这个美味和健康达到一个平衡的点才是最好的选择。好，那说了这么多关于汤的话题，这个时候有一个小问题呢，也想向这个陈老师请教，就是说关于这个喝汤啊，我们到底应该餐前喝还是餐后喝，还是说我们也可以边吃饭边喝？这个南方人都喜欢餐前一碗 汤，北方人呢会有餐后喝和吃着饭，米粉就灌个份儿是吧？对，对，有这样的说法。还有呢，就是那种我边吃着饭我边喝汤，更为科学的方法。其实刚才讲了这个叫什么米粉是吧？可能北京叫六份儿。对，就这样一个方法，它可能真的是就是。非常不好的一个选择，真的。因为我刚才讲过，汤里面它不论是肉汤、蘑菇汤还是我们的面汤，对，它最后它里面都有一些内容物，这个内容物它就代表了能量。六份什么意思？就是说我已经吃的差不多饱了，我们都讲究要吃七八分饱，已经七八分了，剩下那三分怎么办？你拿水填上可能还好，你拿这么能高能量的汤填上，你这七八分饱不就白吃了吗？那么另外一个，如果是随着这个饭去喝汤，吃面什么可能还好，但如果你吃米饭的话，就是这个汤泡饭这样的形式，我们在吃的时候，这个米饭可能就不能被充分的咀嚼，然后可能顺着就直接顺着汤这个饭粒就直接咽到胃里了，对，喝下去了。其实它是会增加我们这个胃部的不适感，对，长此以往会这个胃炎啦，然后胃溃疡，甚至最终胃癌可能都是会有发生的可能性的。所以说这样的汤泡饭我们也不是特别建议大家去吃的。那么所以最正确的做法就只剩一种了，就是餐前喝汤。餐前喝汤呢，它就首先占据了你的胃的一些这个容量。对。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增加了你的饱腹感，所以你吃的食物就会减少。而且这个首先一些汤占据了胃里的这个容积之后呢，我们吃别的食物，它整个的消化速度也会被减慢。对于我们这个血糖的调控啦，然后消化吸收的这样的缓慢的消化吸收了，都是有积极意义的。所以说喝汤还是要餐前去喝。明白了啊，最健康的方法餐前喝汤，也希望呢大家都能够记住啊，并且告诉更多的人，就是我们应该怎么样来注意我们的这个汤在整个一餐当中它的一个位置排序。对，是的。那今天的节目呢到这儿也要跟您说声再见了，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陈老师，感谢您的分享。谢谢大家。谢谢。关注健康，服务百姓，建好健康细胞，助力健康陕西。亲爱的朋友们，这里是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下期节目咱们再会。再见。再见。很多人喝汤觉得汤的营养价值啊要比我们煮汤的这个肉要高很多，但其实它们是两个不同的营养。绝大多数我们需要的蛋白质了、维生素了，还有矿物质，其实还是保留在我们的肉里面。所以对于如果我们正常的人群来说，您还是多吃些肉更容易获得我们所需要的营养。那么对于如果说是我们刚做完手术的病人，或者消化吸收系统很差的老年人，这些人群的话，我们喝一些汤能够让他们更加快速而方便地吸收这些营养素。所以说对于脾胃比较虚弱的人更建议喝汤，而对于我们正常人来讲，您吃肉能得到更多的营养。血海枯竭，伤肾损阳，各种疾病随时到来，就这么一点点阳气，它就是仅仅是给它疏松而不给它补阳。充盈中医血海，远离疾病和痛苦。肾阳足啊，虽然你腰也不疼，对吧，腿也不软，四海牙充盈，我们还能够长寿。百姓健康特邀北京中医药大学东方医院推拿理疗科主任傅国斌为您讲述人体血海不能枯。每天下午6:20，欢迎收看大型健康节目百姓健康。